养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地下生，终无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驾真年寿，传驾当来大上心。因而刹女常执念，邪神不敢近身。执念一变神通大，执念两变得超生，执念三变神鬼判。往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取入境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在空，空四空，五空六空，七空，八空九空，十空九。恭诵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一个孝字，全家安。孝顺人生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业是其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辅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服讲吃穿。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为言。其夫人间不是孝，唯心不孝天理寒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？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凤男。福禄皆由孝子得，天将孝子令显官。人人都可孝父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东国上边能尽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。女得俗名先寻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乡当能精进，孝在家中大小宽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子传。处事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。孝经孝文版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人为孝，能孝就是好而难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，不孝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尚，入孝出涕自然安。亲在因孝父知孝，亲子知孝后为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教诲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庭和父，战以亲心是孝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孝，孝资鳏寡亲担。赶紧孝来光阴快，
今有我孝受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不枉然。孝顺传家孝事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上之孝，乌鸦反哺孝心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耻可怜。百乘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，孝无边。此天句句不无孝，啼笑人闻颠倒颠。念得10遍千个孝，念得100遍万孝全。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天。恭送弥勒救苦真谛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应圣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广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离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间中华木，九连圣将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回巨县，周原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以山田对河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10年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续超生。只得西来白羊子，将儿点点把头巾。每日至心常执念，三灾八难不死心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识聪明必会心。究竟邪人胡说话，劳山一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执念永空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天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告示灵红茶的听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这嘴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抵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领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征武为将法，金脸红法显空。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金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护清诸恶挂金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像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显寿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
因而差米常持面，邪神不改定身。十念一变神通带，十念两变魔超生，十念三变成鬼法。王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前内寻路径，念死真言归头令，南无天人汉，阿弥陀佛时痛，即空在头空，四头痛六头起空，八痛九痛为空手。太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查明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愿诵将以上经诵经功德回向于冯雪花前贤，红雪花前贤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逢雪花前贤，愿红雪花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持尊容，莲开便见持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言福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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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前贤慈悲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智雅导读，也谢谢各贤大德们一起诵经，晚安。各位莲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王护灵任晚安。护灵任晚安感恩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，优秀的前贤和晚安，点传师啊，各位灵任、各位护灵任老师晚安。晚安优秀的前贤啊，晚安。灵任、护灵任、组长、团主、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感恩。早点休息啊。感恩哦。前线晚安。